异响，这个声音不太对。这个声音呢是从齿轮箱出来的，不是电机滑膛。如果电机扫膛的话，它声音不是这样的。我们把头壳打开看看是什么问题。把电池先取下来。这个是打击头，直接取，这里正常。我们看看这个齿轮掉一个下来。好，问题找到了，这个齿轮掉了一个齿，我们把这个齿轮换掉，其他的是好的，这个没有问题。这个换齿呢，这里地方有一个销轴，把这个销轴取下来，就是这个销轴，这个强磁铁，我们把它吸上来。好，出来了。这个齿轮破了啊，不要了。这个就是我们找的原装拆机的废扳手上面拆下来的，一模一样的。原来的碎齿也是找到了，在这个地方已经是碎掉了。所有东西都擦干净了，我们现在打油保养。这个轴承里面我们加多一点油，这个轴承呢上面的盖子已经掉了，装回这个垫圈，这个是轴承上面的，然后大的齿圈，现在安装小齿轮，打上润滑油。安装这个垫圈，这个是要对大小的。安装打击头，头壳里面我们在这个方头底下打上一点油，这里打上一点油，安装头壳，装上螺丝，装上电池试机。